我可以帮你们唱 diss。Oh my god！还可以帮你们放 beats。好耶！哇哦 ，really？ 还能帮……算了。哇！幼稚园杀手，2018，种植西瓜，服装批发，反弹琵琶。沉默的越久，我的名字越响，因为实力配得上我地位， yeah. 轻易就能击溃对手，在最强所有王者头衔才能跟我匹配。是精神，让无人能够体会。做我说唱的神话是我气势，一对外强中干的流量积累，如今始终的加上好机会。比比谁又多睡了几个迷妹，概括你们最多也就两个字以内。为了争夺跑出井底的机会，这些客户得问他们的脾胃。听完民谣传，唱空了装孙子的全都给我闭嘴。我想踹就踹，想乱就乱，说我趁热度的傻的去你妹。跟稀罕有关的，跟我就有关，有关你们这些凑热闹的吃瓜群众们屁事。这次不过是种切磋的，那些明星雇佣的水军中小偷，是否要把对方逼死？少拿鼻孔看着你的人生，在观众眼里也不过就是一坨好笑的鼻屎。我每个冬季是歌迷的节日，也是 hit 的祭祀，注定这每年都是大祭祀。跟我较量一程，不到半个回合。祝福灵堂帮你准备好骨灰盒。安迪声音是其他 rapper 的 faker， 被我问候之后，生活全靠威哥。这首歌没写词，直接发。这首歌没编曲，直接发。这首歌还没录，直接发。能听到说明你大脑产生幻觉了。韵押的那个诗一样蹩脚的生死，一捆黑沙开始时修战一句换人死，一捆普通话是张妖精，妖魔鬼怪现出原形，这种新的节奏要靠我来画龙眼睛。风光不过几个月就当春梦一场，相信一年过后你们能老当益壮。吹扬着歪曲的价值观，失败用的价值观，一个人说出常规的价值观。我这再高也不过是浪得虚名的三流说唱歌手 level， 学那些娘炮纷纷当起 idol， 一个成名催生了内心的 devil。 别动不动就用努力两个字来粉饰平庸无能的自己，垃圾音乐并没有多么神圣，总拿它当借口的人恶心至极。跟我较量一程，不到半个回合。祝福灵堂帮你准备好骨灰盒。安迪声音是其他 rapper 的 faker， 被我问候之后，生活全靠 faker。要不能停。下啊！你老实跟我讲，这首歌有没有混？没有啊，我不知道啊。还没混就那么好听？对呀、啊，因为我就是很屌啊。那我们一起去混，兄弟，你有没有兴趣啊？你出钱的话可以啊。Yeah, bro. Sup?